闻大白话年度破关解任务，任务一，订阅新闻大白话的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任务二，小额月费加入新闻大白话的会员，用行动支持优质节目，让我们一起监督政府。赢了公投背后究竟有没有隐忧呢？很多人在讲啊，他说其实这一回啊，民进党真的算是大胜吗？还是说他的赢面哦当中还会有一些猫腻哦？特别是大家关注到说接下来的1月9号这两场战役哦，一场是在中二选区，另外一场是在万华，是不是可以从这一次他们这个两区的一个投票来看出来未来谁的赢面可能现在比方说现在比较领先，或者是说赢的几率比较高？来看看啊，现在在这个公投背后啊，比方说这边朱立伦讲说现在公投疑似啊独裁的政府胜利，当然他是喊话说我们会承担啦，要大家把战友找回来，不要去找战犯哦。可是现在很多人也矛头指向了朱立伦啊，因为过去他跟这个江启臣正在选这个等于说党主席的时候，江启臣有喊啊，他说公投一项没达成就辞职哦。那同样的，大家也用这样子的标准来看待说现在朱立伦你说要负责，那请问你会怎么样的负责呢？那恐怕现在当然会有一个声浪说是不是应该要请辞之类的，但是现在紧接着马上又有一个中二的选战，大家当然也会用放大镜来检视说朱立伦你能不能在这一场战这个反败为胜呢？因为其实今年以来你说黄捷也好，王浩宇也好，到 3Q 哥以及现在的公投，现在如果说用蓝绿双方这样来看，好像是各胜两场的这种对比哦，那接下来1月9号到底谁可以在剩下就是胜利这一场，恐怕也会影响到2022接下来的市议员以及市长的选举。那这样一个指标性的包含了这个中二选区哦，现在不同意票是有6万多票在莱猪的这一个投票上面，不同意票跟同意票其实蛮接近的，可以说是5-5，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现在中二如果说直接把它归类为就是政党票，不要去看莱猪这个题目的话，其实好像难分轩轾哦，你很难判断说到底是严宽恒比较占优势，还是林静颖比较占优势。但是呢，如果看到这个万华的话，万华恐怕这个林长佐就要紧张了，因为你看光是这个莱猪进口哦，这个同意票哦就有3万多票，然后不同意票是35000多票。其实不光是万华区哦，这个中正区哦，你看这四个的得票数，其实因为中正区的同意票大部分都是多过不同意票，所以大家讲说，哎，这样代表说这边的可能比较偏蓝的选民是比较多的哦，那是不是会直接反映到1月9号的罢免上？现在是让这个林长佐相当的紧张。不过、哦、又有大家就把这个王爸爸王力宏的王爸爸又拿来跟这个严爸爸相比啦，这当然是一个选举上面又开始在操作、啊、就是这个也要勘察一下，说哦，这个跟严爸爸一样啊，都很护儿子啦，然后什么儿子时间管理如何如何之类的，而且又有说，哎，这个洗衣精啊涉嫌又有这个贿选啊，可是这个好像据说这个价格、哦、大概只有50块钱吧，好像不是很高，所以他又说啊，感谢民进党的侧翼帮助宣传啦、啊，目前是供不应求。那这个高金素梅他是说他替严宽恒抱不平哦，他说这个民进党高层啊过去的一些举动，你可以看到人性的一个黑暗面哦，他讲到的是说，在立院20年，当时3党都不过半，这些党政高层是怎样跟彪哥勾肩搭背的？要选举的时候铺天盖地的打，等于说你以前跟人家称兄道弟啊。但是有利益冲突、有利害相争的时候，马上就铺天盖地啊，翻脸不认人的在打。所以公投严家如果没有出来催票的话，让这个台中啊一好三坏。但是现在这个严家的基本盘呢、啊，是大于蓝营的吗？是不是严家恐怕、哦、比起蓝营在这个地方更有他的一个基本的声量呢？亮哥。我们先讲中二选区了啊，事实上公投如果是66000对64啊，那林静怡真的要紧张，嗯，因为这次公投大家都知道，民进党中央发了很大的力气，对，而且在中二也办了一些场啊，那严宽恒就是被绿媒围攻嘛，他根本没时间搞公投了，对，结果
政党盘还有六万四。你要知道，小英在2020在这一区是赢了4万票，严家只输5000票。这意味着严家的票是远高于国民党的政党盘。事实上我听过一些对中和区比较了解的一些地方人士跟我讲，他说严宽一定是7万票起跳。7万票起跳，基本盘、啊，那搞不好会开到73000哦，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其实这个对林静怡不是好的消息了，就是，你在这种情况之下怎么会只赢2000票？而且蔡英文都还特别去了，是啊，是嘛？说什么有他在的话，生育率会提高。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到时候你到1月9号能够玩的大概都玩光了啦，比如说全党造势啦，台中的立委都来啦。然后总统也来啦，赖清德啦，苏贞昌都去啦，难道不会有更奥博？这一次都玩，不，奥博是另外的嘛，那绿媒都玩完了嘛。就说你能够打的牌啊，能够奥他的啦，媒体也差不多玩完了，然后能够造势的也差不多玩完了啊，结果你只有66000啊。那严宽恒这个是这次是严家自己选的，这个跟罢免陈柏惟是不一样的。严家自己选，他所有的关系就一定全部拉动，对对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恐怕林静怡是要去深思这个的背后的意涵呐。那另外，其实我的理解跟你刚好都倒过来了。万华这个票数啊，刚好凸显出林长佐是很安全的。真的吗？因为要61000才会过。那国民党在台北市算是比较优势哈。是。结果同一票36000，距离61000还有25000哎。那因为这个区。基本上国民党找不到一个德高望重的整合者，比如说钟小平是发动联署嘛，可是其他市议员不一定服气啊。可是现在不是有那个郑丽文要来？这可是坦白讲，他也否认了啦。可是会不会大家不讨厌民进党？你讲的郑丽文是指罢免成功之后的补选嘛？我们现在是在讲。罢免的动员，对罢免的动员需要有一个整合的单位了，对，比如说那个上次罢免陈柏惟，很明显严家就在做整合嘛，是不对？那万华找不到，所以你不要以为从36000到61000是简单的事啊，这个差25000哈，对，亮哥我的意思其实是很大的差距，会不会大家不讨厌民进党在这边很多万华，当然有铁杆绿啊，还有那个我可能很不喜欢林长林长佐的争议度，我觉得比陈柏惟差远了啦，因为陈柏惟常常讲话很夸张嘛，那林长佐自从知道他那个比较收敛了，基层那个那次犯错之后，坦白讲在修补关系啦，而且在地，比如说像那个刘傲仁啊，刘傲仁跟他非常好，那还有比如说那次跟环南的一些处得不好，东哥，那现在也大概都整合了啦，所以我反而觉得万华这个罢免不容易啊，可是那个严宽恒的那个部分是反而是倒过来的，是倒过来的，所以。恐怕，那我觉得公投这一个投票哈，事实上对两党都各有伤了。国民党比较大的问题是，他就发现他没有整合自己嘛。明明有14个县市长，你为什么整合不出战力？对啊。那坦白说了，这个也不能只去怪侯友宜啦，其实朱立伦也要负很大责任啦。那民进党是另外，就是说你花了那么大的资源，那为什么中间选民都不投票？投票率只有41%啊。是。我们上次合并选2018的公投投票率是54%，差13%哎，对，差13%等于是差了200多万票。你去想一想，如果这200多万票进来投票的话，结果会是这样吗？显然就是41%嘛，那大家觉得啊，反正你们两个政党去搞好了啦。那民进党的政党盘就是比国民党大嘛，所以赢了嘛。可是你表示你让中间选民也看得很烦嘛。对，所以你未来。要回到那个地方选举的盘啊，坦白讲了，这个中间选民是必然投票的啦。我们台湾的地方选举的投票率至少会有65%左右了。是，所以你不要用这样的这个数字去推了，因为即使我们去看你赢的县市啊，光是高雄跟台南还有嘉义，你就补了超过40万票嘛。那事实上你总共。莱猪这一题你也只赢42万票啊，不是莱猪啦，合适啦哈，合适是民进党赢最多的票嘛，就是42万票，其他大概都只赢30几万呢，那你都是用高雄、台南、嘉义县来补，还有云林啦，那你整个中台湾以上，你差距非常小，或者大部分都是输的，对，所以坦白讲，警讯也蛮大的啦。
好，我们来问一下洪玮杰哦，现在国民党有感觉到一种警讯吗？还是说，现在国民党到底要怎么样？接下来的战役有什么样调整的策略吗？我先回应一下，就是有关于朱立伦责任人的问题，因为刚开了一个，就是说当时江启臣有说有一项不过我就请辞啊。那也许在其实，在选前可能就有人在谈这个话题哦。那我个人认为朱立伦不用辞啊，因为在这个时候还有马上一月九号的事情，然后尤其我们的党主席也刚刚选出来，那你觉得这个时候请辞的话，我觉得这就是送给民进党一个大礼物嘛。好，我们刚才讨论的公投之后。你看包括他未来整个的国土规划合并的问题，可能在这个会期，我看那个事情多嘞，不是只有这个什么什么大新竹市什么云家家市，还有核实的问题，好，大家就几乎预期他马上就要端上来了。那在这样的状况之下，那国民党不要监督嘛，天天自己吵。说实在，现在大家都受伤，国民党里面不是大家都受伤，然后这些伤兵再来打一次，不是，这干脆就是干脆宣布送加护病房算了，对不对？所以我觉得朱立伦他当然要去好好的去想整个的未来的策略，但是在讲说什么啊，党主席要负责请辞，我觉得大可不必。我希望党内也不要有人这样的声音。那你只是送给民进党再一个大礼而已。我是真心说，那当然，因为一月九号马上要来。刚才有关于那个中二选区的部分，其实我蛮同意刚才那个亮哥所说的，那没有错。我觉得在整个的这个四大公投案的，就是他的这个同意跟不同意票，我不认为他会完全反映在不管是中二选区或者是罢免林长佐上面。我想特别讲一下林长佐哈，因为林长佐他现在他面临就罢免林长佐，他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国民党自己有内部矛盾啊，刚其实郭正亮非常清楚啊，那这种内部矛盾我们很难对外人说。那我们现在得到最新的消息就是，国民党会直接参与，而且完全的来推动这场罢免案。好，因为你一定要回应你的支持者，因为这个都已经成案。如果今天我们国民党跟人家说，哎呀，内部还有什么瞧不定啊，因为这个人怎样，他跟他的恩怨怎么。我告诉你，那支持者简直会炸锅了嘛！就说你们国民党到底要干嘛？今天有一个罢免，陈柏惟那时候，国民党好像失利上面被大家质疑说，没有一个主导的感觉。对，但是因为当时陈柏惟有一个状况，就是他的是民间团体，因为那时候那个民间，我们是充分要尊重那个民间团体。对。那这次呢？因为大家都知道他的领衔人是钟小平，那钟小平讲了一个说啊，这是送给国民党的礼物。其实某一个程度，我也不认为算礼物啦。好，可是这个都是后话。民意呀。对，我讲这些东西，可能我们的智者，我刚刚讲，我们智者没有办法去那个去认同。但是他确实有国民党自己内部的矛盾。但是我们现在接到的指令是国民党要全力促成。霸林长佐，但是我觉得他仍然有他的困难度，除了自己本身国民党内部矛盾之外，因为我们选区内，另外一个不要忘记民众党的态度，柯文哲的态度，因为在这次整个的这个四大公投案，其实大家非常清楚，民众党至少在两大公投案他也是全力推动啊，也是全力宣讲，可是在林长佐这个案子上，他早就告诉你他不想参与，那所以在这样的状况之下，无论如何，不是说民众政党很了不起，但是因为你是台北市市的执政党，又有行政资源，那如果到时候柯文哲他不参与，不使力，甚至在某一个程度上，因为大家都知道他跟林长佐是很好的，那如果在某一个程度上，他事实上如果还有按住林长佐的状况，那就会使得这整个的罢免案推动会更加的阻力更大。那所以我觉得对我们来讲，就说也不要看到这个公投案，哇，你看这万华区哦，这个我们的同意票大一半，我们就非常的乐观。我觉得没有那么乐观，但是既然国民党决定已经要去参与的话，大家还是嘛，就是尽量的帮忙，然后尽力了吧。但是我觉得最后的结果，说实在，我个人不敢那么乐观。所以中二的话是比较乐观的吗？我觉得中二选区是可以拼的。我觉得并不像外界所讲的。我觉得刚刚郭正亮讲的非常好，就是说你对林静怡来说，你已经把所有的吃奶的力气全部都用上啦。你说哪一个严？你不觉得严宽很？我已经讲，严宽好像在选
总统哦，对，他是总统候选人的规格嘛，你接下来大家还不是要继续帮他们继续骂，哇，祖宗八代就是总统规格，那你到这样的状况，大家还拼出来一个五五波，那你有这样的府院党的资源也通通都进去了，还是拼一个五五波，然后你看这个虽然不同意票稍微高一些，没错，才2000票嘛，那还有一点哦，严宽涵在这个过程里面，他说实在，他没有大力推动四项公投，因为他大概也感受到他的整个的民意嘛。那所以如果说今天严宽涵也大力的催票，说啊四项公投都要出来投同意票，出来是这样子的话，那可能会觉得会比较害怕一点。对对对。可是你看之前不是林静怡一直在那个挑拨他，你出来讲话啊，你出来讲话啊，你就是想要设一个套陷阱，让他跳进去，他没有跳进去，所以现在反而看起来，所以大家就讲说，包含卢秀燕哦，卢秀燕确实在台中市，他也没有大力的推动，所以你要用这个最后的结果来说啊，卢秀燕未来的。